是将馆长的精华影片呢，把它转成2次元的卡通风格影片。结果呢，哇，这个馆长瞬间年轻了大概有。Welcome to Chen Channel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圈圈。不知道各位最近在滑短影音的时候，或是有在玩抖音的朋友，有没有看过一个滤镜特效，叫做 AI 绘画？它可以通过手机的相机拍摄一张照片之后 ，AI 就会侦测这个画面的内容，自动将照片转为2次元的卡通成像。当然，还有许多网友也发挥了各种创意，利用这个特效做了许多有趣的实验，例如把知名实况主的照片辨识成一只，甚至还有网友分享，即使这张照片画面里面没有人，经过 AI 的侦测之后呢，居然就绘制出一个人哦。到底是真的现场有这个东西，还是 AI 的计算错误呢？而其实，在早期啊，如果我们要将照片绘画出卡通的风格，通常都需要一个绘画设计师哦，他一笔一画呢，帮你手工的描绘出来。当然，早期的卡通电影动画也都是这样一帧一帧的处理，可想而知，一部卡通影片处理下来，真的是非常的耗时又耗力。但在现今这个科技蓬勃的时代，要透过 AI 达成这样的效果呢，其实不难，背后呢都是透过 AI Style Gun 这项技术所达成的。Style Gun 它是由 NVIDIA 的研究人员推出的生成对抗网络。Style Gun 顾名思义呢，它就是可以创造许多 style 许多的风格，因为它的名字里面有个 style。而我在网络上呢，看见有人用一句话形容 Style Gun， 形容的相当贴切哦。这句话是说，我想做一个粘土花瓶，粘土已经在那边了。我的想法是将粘土捏成不同的花瓶形状，而不是去制造粘土。换句话说，这个 AI 呢，它就像是一个设计总监，可以直接赋予一样东西的一个风格呈现。不过，你以为今天圈只是要与你分享这个照片转卡通的 AI 绘图吗 ？No， 圈想带给大家的是一个更进阶而且更新颖的做法。目前市面上虽说已经有一系列的成功人像卡通模型的 AI 绘画，但这些方法呢，其实都存在着明显的局限性哦。例如，它没有办法使用视讯的方式，或者是需要有固定的帧数大小，还有人脸的对齐要求，缺少脸部的细节等等哦。而今天圈要与大家分享这个 AI 绘制方案呢，它叫做 Victonify。Victonify 呢，它是利用的刚刚提到的 Style Gun 里面的中高分辨层，根据这个编码器呢，提取多尺度的内容特征来渲染高质量的艺术肖像。它还可以控制高分辨率的人像视频风格传输。简言之呢 ，Victonify 这个框架呢，它优化了原本 Style Gun 的一些缺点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当然不会直接采用一般的照片转成卡通照片，因为照片不会动，多无聊。我们今天则是改用一支影片，直接把这个影片呢，透过这个 Victonify 一键自动的转成卡通化的影片，而且甚至还可以挑选各种的绘制风格。说再多都不如实际的展示来得快，我们就直接给大家看看这个 Victonify 所绘制出来的结果吧。Let's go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现在给各位看一下这个 Victonify 的一个结果。圈这边举的范例啊，是将馆长的精华影片呢，透过这个 Victonify 把它转成2次元的卡通风格影片。那转出来的结果呢，各位也可以看到，哇，这个馆长瞬间年轻了大概有20岁哦。圈所选择的这个卡通风格呢，是这个皮克斯的。所以如果你对皮克斯有一点研究的朋友，你可以到下方留言，这个 AI 呢，它画出来这个风格到底像不像皮克斯的人画出来？看起来呢非常可爱，但是各位其实可以发现，不管是嘴巴的讲话，还是这个动作的模拟，甚至这个贴合度，其实看起来呢都还蛮准确的。那圈再给各位看另外一个风格，这个是利用它的卡通化英俊的 AI 模型呢所绘制出来的风格，这看起来呢比较帅一点哦，甚至还超越了原影片的帅度。好，圈除了做了刚刚馆长的这个测试的绘画风格啊，我也把自己的其中一段影片呢，把它放进去 Victonify 里面去做一个2次元的卡通绘制。那绘制出来呢，各位现在可以看到这个画面上呢，有各种的绘画风格在上面哦。其实看起来呢，相当的有趣哦。整个的绘制风格呢，其实圈觉得都还算是相当不错的，而且它绘制的全部都是动态的影片，已经不再是过往的照片转照片了，已经到了影片转影片的阶段。好，相信各位看到这边呢，应该都已经磨刀霍霍，想要自己尝试的吧。而这个 Victonify 呢，其实它是近期才发布的一个技术哦，所以说它还没有很完善的一个使用界面。那这个是它开发论文的一个网站哦，那里面可以看到它都是一些很技术性的说明。看不懂的朋友呢，都可以直接点击下方这个连结去试用。那打开这个连结之后呢，先不要紧张啊，如果都看不懂也没关系，直接往下拖印。假设圈想要绘制的是这个皮克斯的，
我就选择这个皮克斯的风格，然后点击这个 Load Model， 那这边就让它跑一下。那至于再往下呢，各位也看到这边是一些使用的说明哦。那第一个这个是使用照片的功能哦。那下面这个呢，当然就是输入影片的功能。那如果你输入这个影片，然后按下这个 Rescale 的部分呢，就让 AI 去侦测你的脸部位置哦。侦测完之后呢，最后再往下拉，再按下右边的 Video 的 Victonify， 等待一些时间，这个绘制的 AI 卡通风格呢，就会呈现在你面前哦。有兴趣的朋友，赶快就自己试一下吧。好的，看到这边，不知道各位觉得这个 AI 的绘制技术如何呢？你们觉得 AI 在未来能够取代绘画师吗？下方留言分享你们的看法吧。其实，在最近啊，越来越多 AIGC 的应用一直窜出哦，从这个 AI 聊天机器人 ChatGPT， 带到这个文字生成影片的 Magic Video，Salesforce 的一键重点整理，还有 Amazon 的这个自动生成床边故事，哇，随便讲的好几套，相当的精彩。不过，相信有些朋友听到这边呢，应该有点一脸茫然哈，圈你刚刚说的那个是什么？要怎么应用？可以用在哪？大家别担心，圈会针对这些个别的主题呢，再为各位详细的说明，让大家走在科技的尖端，成为这个 AIGC 的引领者，其实是白老鼠哈。而其实如果换个方式思考，许多的工作呢，似乎 AI 都能够慢慢的帮上忙。我想我们将开始经历一段与 AI 共同创作的阶段，懂得应用 AI 工具，让你做起事来毫不费力。好了，那希望今天影片有帮助到大家。影片到这边就结束了。最后，如果你觉得这部影片不错的话，可以到下方点个喜欢。想持续关注我频道，记得按下你的订阅按钮。我是圈圈，我们下部影片见喽，拜。